心情不好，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就来和克里希聊聊天吧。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就来和克里希聊聊天吧。齐天齐天大圣，齐天大圣，虚名而已。齐天大圣，虚名而已。生活，生活嘛，最重要是开心。生活嘛，最重要是开心。你知道什么是恐惧吗？你知道什么是恐惧吗？